奥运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传统，也是一个主张，它强调了发挥每个人的这个天才，每个人他把他的天才充分的发挥出来，去在一个公平的环境里去竞争。人类社会就应该是这样，不要压抑每个人的天才，每个人天才应该充分的发挥。你这个人有这种天才，他有这种天才，这不是不公平，这是非常公平的。你姚明身高有2.30米，那么你身高是5尺，那么你就不能，你打球肯定打不了他。这个并不是上帝不公平，上帝非常非常公平。他有他的天才，你有你的天才，你发挥你的优势，他发挥他的优势，在不同领域去竞争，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主意。如果人们都能进入一种奥运的精神里面，那就真正的能够进入一种公平竞争，进入一种平等、人人皆兄弟的一种概念。就是说，我们并不在种族上、文化背景各方面去歧视其他人，我们在一个公平的环境里面竞争，比高低。今年这一次我输了，明年我不一定输，下年对不对？这样的话是一个非常好的主意，非常我对奥运是非常支持，一直支持。而且我作为一个运动员来说的话，我希望奥运会成功，很多运动员有优异的表现，能表现人类精神的伟大，表现人的天才，表现人对未知的冲击。每一次的世界纪录的刷新，都是对人类自身限度的一个冲击。奥运会本身的精神是一个非常正向的精神，是一个个体争取自由的精神。但是邪恶的政权想利用奥运会为自己的非法政权取得合法性，同时在这个时候呢，腐蚀全世界人的良知，用这种在一个专制社会所举行的奥运进行一种灵魂上的侵略。在当时美国所送到德国的这个体育代表团里有2名犹太裔的运动员，当时在德国的纳粹专制政权的这个强烈抗议之下，美国的体育代表团出于自己的懦弱也好，道德的混乱也好，就驱逐了犹太运动员在体育代表团之外。这是对世界上所有这个有良知的社会一个借鉴了。希特勒曾试图利用奥运会为他的种族主义的理论奠定基点，但是奥运本身的自由的精神打破了他这个东西。Jesse Owens， 美国的黑人短跑运动员，在这个运动会上取得了4枚金牌，希特勒拒绝跟他握手。人们用自身优异的举动打破了一种种族主义的一种谬论。我发起这个运动，是想把奥运的精神真实的表达出来。奥运的精神本身是自由的精神。我想用这个自由衫能够进入中国，在奥运期间能够进入中国，告诉所有的中国人也好，告诉世界上所有的人也好，到中国去参加奥运会的运动员也好，旅游者也好，运动爱好者也好，他们到中国去的时候，并不是给中国的政治，或者是中国的这个非人的这个政治和一个非法的一个政府站在一起，而被他们所利用。你到天安门广场的时候穿上这个奥运衫，或者你在比赛场上穿上这个奥运衫，或者你在旅游的时候穿这个奥运衫，你向世界的人证实，你跟中国那些爱好自由的人站在一起。你并不是跟专制站在一起。即使你参加这个奥运会，你是作为一种非常道德的立场去参加这个奥运会。我去参加这个奥运会的话，我是用我穿上这个奥运自由衫的这个举动，告诉所有的世界上所有的人，我是为了自由而参加这个奥运会，而不是为了专制而参加这个奥运会。
如果能够穿上这个运动衫参加我的跑的话，他一定在道德上做出重大的选择，同时也承担了相当的风险。当然有些人在email上会侮辱，或者是在我的论坛上面会写东西来骂我，我不会被这个所吓倒，也不会认为这个东西就代表中国的未来。我认为我代表中国的未来，我认为我们这些有真实的这个道德理念的人代表中国的未来。即使我们现在是少数，即使我们现在只有几个人，即使我们只有这几个人在默默地进行长跑，穿上奥运衫，向所有的人解释中共政府的罪恶，向他们暴露中国政府的这个罪恶，包括对法轮功的迫害、非法的移植人体的器官、贩卖人体器官、对基督徒的迫害、对西藏喇嘛的迫害，这些现象都说明中共政权目前也是一个非常虚弱的一个政权，非常虚弱的政权，它需要奥运会来为它做一个所谓的假的道德的一个支撑。就说如果全世界的人都认为我们可以有资格搞奥运会，那我们肯定是合法的，我们肯定是道德的，不是这样。所以我希望将来的国际奥运组织也会定一个规矩，定一种法律，立一个法，就是说在世界上没有进行选举而产生的政府没有资格举办奥运会。我从台北郑南榕纪念馆起跑，经过8公里的跑到了台北的自由广场。自由广场那有一个牌坊，是把它叫做自由门。在冒雨跑过的时候，我看到了这个自由门的时候，我当时掉眼泪了。我就真的在一个说中文的人的环境里面，居然有一个自由的社会，崇尚自由的价值。我希望将来的天安门广场能够有一个自由女神的像，而且把天安门广场重新命名为自由广场。今天是在1936年的奥运会场景，当时，我想希特勒应该是从这里走进来，是非常有历史意义的一个镜头。从这儿呢，我要跑到柏林墙，那就是说，这个意义在什么地方？就是从一种这个道德的混乱和道德的腐败，我要一直走到道德的清晰，走到一种道德的勇气。你知道，由于这种道德的清晰和道德的勇气呢，导致了德国的人民，他们能够推翻这种专制政权，你知道，导致柏林墙的垮台。完成这个跑步以后，我觉得感觉是非常有意义。我觉得将来有一天，等共产政权垮台以后，那么在中国的大地上也会建立一个纪念碑。这个纪念碑会纪念所有在中国受害的人。我觉得，千千万万的人，无名的人，没有名的，无辜的人。我觉得我今天到这儿来，我觉得很有意义，但是我觉得，也很激动。但是，我希望所有的人都记住，有一天，人们会从专制达到自由。在那一天的时候，我会回到中国去。也会跑一个自由长跑。那么在那个时候，会缅怀所有在中国被共产党迫害的人，而且无辜的死亡的人。我觉得有一天，这一天会来到，而且很快。